嗨，你各位好，欢迎收看铁牛跟婷婷的频道。嗨，今天这一集呢，我跟婷婷有一件重大的事情要跟大家宣布。我们做了一个人生很重大的决定，就是我们去做试管宝宝。天哪，为什么呢？虽然我们还没到高龄产妇啦，我们有想了很久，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上次有流产过，对，然后流产的原因是因为胚胎发育不全，本身结合就不是一个好的胚胎，所以它没办法形成一个健康的宝宝，所以就流掉了。对，我休养差不多，我就很积极的想把小罗生回来。对，像未来妈妈，它里面中间演的桥段。对，其实我那时候没有看未来妈妈，然后有很多观众可以推荐我去看这一部片，说会很有感触，我们就把它看完了。对，后来看完就边看边哭，所以我就照表操课，我就很认真的算我的排卵期，然后我也有去医院搭配医生给的排卵药，然后逼他做功课，时间到就今晚要留给我，这样我们试了大概四次吧，连续三四个月都没有消息，连两条线都没有，更不用说不知道胚胎健不健康。然后我就觉得我就开始胡思乱想，会不会是因为我做过小船手术，还是我身体有变化，所以我没办法怀孕，就去看不孕科，正确名字叫生殖医学中心。在问诊的过程中，我把我的想法跟医生说，医生听了我建议，他也有建议人工啦，人工啊，但是跟试管的差别就在于试管是胚胎放在体外去培养，所以他大概培养到他们观察到哦发育的不错，再帮你植入进去，但是人工就只是医疗人员帮你把老公的精子射到你体内，医生一些建议跟评估，再让我们选择，然后我们回去想一想，最后决定，那我们就，因为我们主要目的是要健康的胚胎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走试管这一条路，然后希望可以快很准的让宝宝赶快来。婷婷不想再经历一次了，我也不想，因为我觉得哇，如果再看他经历一次，我怕内心脆弱。对，我觉得这种事情发生过一次，就是真的很。相通，我好难想象很多惯性流产的妈妈她们怎么熬过来的，真的很心疼。接下来的影片就是要分享试管的所有过程，我们都记录下来，因为我觉得我这辈子没想过我会走这条路，我也没想过，想不到我们走，因为我最开始是没有一定要小孩的，然后到后来就觉得反正还年轻，到我也没想过这辈子会有流产的经验，然后到走到这条路，觉得是一个很值得纪念的事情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 go。那你就是打针的时间就记得吃药，这样比较不会忘哦，一起，因为他一天也只有一次，好不要一天一次。打针一天一次，所以就是打针的时候一起吃药就好了。好，我想看到针有点抖。我要学，是我要帮你打、欸。会取决于打的人的技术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差不多、欸，应该还好啦。好，有是有可能啦。对，我不会闹。打肚子，对，打肚子。肚脐两侧，肚脐三指旁，肚脐下两指。哦，都没讲话，对对对，我们被恐惧支配了。不要这样照我嘛，我要先度了，他先度，先度，来先对拉。可以不用全脱。没人接到我的梗，没有关系。然后打的时候就肚脐三指旁边，三指旁边大概下两指，所以呢，我会一般来说大概打在这个位置。这个位置。两边都一样，两边这个位置都可以打。然后打的时候，你就是大概固定好。如果是先生打的话，你就是自己抓好位置之后，你手可以来固定。然后先生就消毒。老婆要捏着肚子吗？对，他可以帮你捏着。掐着肉。对对对对对。好，整支针进去。好。把它推到底，然后垂直进去，垂直出来。学会了，刺进去冷淡，对，这个我学会了。然后就是记得要九十度进去打好，
没有一针啊，两针抽成一支，对对对，差不多。就是有时候稍微角度歪一点点，它这个斜面去刮到你的表皮的那个微血管，会有一点点流血啦。好，所以有些人会觉得说，为什么我打完这边会流血，会有淤青？基本上都是可能刚好化到，但是它不会影响你的药物的吸收，那它也不会有特别的状态啊，它就是之后会慢慢消啦。今天打左边嘛，所以你明天就打右边。好，好辛苦。对啊，当妈妈很辛苦。有点想哭。对啊，当妈妈真的很辛苦。对，很多这样妈妈的，还蛮多的。现在我觉得越来越多。我觉得我还没有算到年纪很长，但我身边蛮多朋友跟我差不多年纪，不太真的出来。我觉得现在环境比较就是有改变啊，然后有一些食物摄取啊，或者是有一些比较。多什么塑化剂啊，空气污染，其实都会影响到嘛。本来生活习惯就不是像以前这么早，所以早起就很健康。对，以前就不会有这种问题。辛苦你了，明天换我。我先你出钱，我出力。OK 吗？可以，你这样我更害怕。好 ，OK， 来，请你坐下。擦汗。现在帮你打针了。到底是要坐下还是要擦汗？哦，对，你是又是病人又是护士，对不对？你会紧张吗？紧张。这不好开哎，好险我。我来。你确定你记得？我记得。我全程交给你哦。黄色的两罐，一罐红色，就这样子。我手不能碰到针头哦。好，我知道。不是，它可以开。撕，哎，好，很好。好，等一下撕这边，它一定有一个可以撕开的口。哦，好，没有问题。不要那边戳，到时候断掉。好 ，OK， 来，蛮凶的哦。嗯，这样子，首先我们先把这个盖子打开。它是用白的。哎，白的。对，白的，对，好的，好，来 ，OK， 这样子。我好严格，我太因为我太紧张了，对不起。我们先这样子，先吸这一罐，吸起来以后，然后在这边。你错了，是先把水吸起来，打到粉里面混。你到底行不行啊？对吧？先吃这个，对不对？对，水先吸，再打到粉里滚。吸，哎，哭棒。哎，你没吸起来哎。我再一次，好，吸。我有点生气。怎么求子这么辛苦啊？对，我们开盖。然后要把空气全部挤光哦，挤到水珠跑出来。对，来。OK， 太多了。好 ，OK， 可以了。90度进，打到底，90度出。你终于完成你的梦想，红刀子进，红刀子进。我等一下我会这样垂直这样嗨，然后慢慢推。你不要很大力。我不会很大力，因为它不能太快。哎，不能很慢折磨我。对，哎，那有要棉花酒精吗？哎呦，你忘记了。哦，对，我记得要擦肚子嘛。对，哎，我们好混乱啊。哎，我讲真，我刚刚吃不下去。原来我不敢白刀子进红刀子出。三二一。对，然后我手在抖。三二一。我一直停在原地，我每做好一次准备，你都没进去。那你说其实还好，我怎么样？好，我们两个都刺青过，真的超配。一 k， 我们这样子，我们打针的时间是，对，还在录，要第二次了，因为昨天我太温柔了，我的骑士到发挥，没有帮婷婷打，婷婷自己来。录超久，我越录越紧张。今天我会给你好看，我不会再对你客气了。加油，好吧。这样我们要把它推到这个，还有喷一点点出来。OK， 我要擦喽，来喽，三、二、一，看你。
喊领养啊，那个难哦。三、二、一，我要吃喽。三、二、一，吃。快一点！打打打打！你吃太慢，很痛哎、欸！你快一点！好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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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太慢，好痛哦！好痛哦、哎！不要再捏了！不要再捏了！先卫生纸。你怎么聊那么多？先压，先拉，先压，先压，先压。先消毒！你怎么会打成这样？是这样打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也觉得很痛哎、欸，很痛哦、喔，真的痛哎、欸，真的痛、欸，这一针，这一针真的痛，明天不要了啦，没关系，你愿意吗？我不是试试你愿意吗？愿意什么？给我打、啊，我不想哎、欸，真的是让我肚子里扎红刀白刀子进红刀，红刀子出的。还蛮多血的，你有看人家打针那么多血过？没有啊，啊，爸爸，啊，爸爸，妈妈好辛苦啊，勇敢，没事没事，你是一个勇敢的女孩子。今天田牛拍片，我就自己来打针，一样，自己来。我是觉得好像要另一半打比较有感觉，自己打有种莫名的惆怅感。觉得要等中奖那段时间，每天验孕心也很痛。但是确定要做试管婴儿比较好掌握时间，就要忍受打针的痛，然后要把里面多的空气挤出来，就是看到哦有水跑出来，好了，忘记消毒了。我都穿那种全可以开的，只要开肚肚这边就好，好方便。以后要打针的妈妈们可以去买这种洋装，好紧张。然后到这个位置，好，要打进去。三、二、一，哦，好紧张。三、二，好。好厉害哦！他这样戳下去，挤一点点，然后就咬一下就好了。三、二、一，打的时候有点痛哦。你扎进去太大力了。好，我要拔出来了。三、二、一，好，压着，揉着，哦，揉着。你很棒，你很棒，这样很棒，好，很棒。好，给自己一个赞，给我一个赞，哎呦，被点赞了。